有些人就是睡惯了狗窝，嫌弃笼床。夫子让你回来了，怎么？你吃醋了？还是说，你害怕我这个对手了？回来就好。不对啊，我害怕什么呀？这是怎么样？我的女工还不错吧？谢谢你啊。谢就不用。二十个雨珠。啊？这搬床不用花钱呢？我这针线活不花钱呢？拿钱。二十个有点太多了。哎呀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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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给。你给啊？嗯，行，四十个。凭什么？谁叫你方家有钱？拿钱拿钱拿钱。好。想拿钱来追我呀？我告诉你啊，方奇墨，追我呀！我站住！你不给我钱，我就……哎哎，方奇墨，你别想耍赖，你不站住，你臭小子，方奇墨。大家还像以前那样吵吵闹闹，不过这样也挺好，冲淡了有人离去的悲伤起伏。毕竟生活还是要继续，而我要做的事才刚刚开始。月光酒，亏你编得出来。三更半夜你在做什么呀？夫子。你约了谁喝酒啊？我。方启墨。你为什么觉得会是他呀？除了他，谁会和你一起胡闹啊？这可是月光酒。你以为我跟谁都会喝月光酒吗？知道是月光酒你还跟别人喝？月光酒又怎样？还不是一样浮生浊物。哎，你以后不许喝了。你，我是武相营的先生，我说的话你还不听吗？我是说。你喝的是我的杯子。其实也没什么的，我们江湖儿女不拘这种小节。再说，我们都相濡以沫过。听住。风花瓣暂时不摇晃，拨走云别覆盖到你的形状，能不能让世界慢哪怕一秒钟，我怕不够坚强，还在费心思量，让我赢从此化作你翅膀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夫子，这酒后劲大。啊，你快点回去啊！明日晨训要是迟到了，饶不了你。夫子，你这到底是什么酒？喝的时候跟凉水一样没有感觉，后劲这么大。合上手掌，两只无边海洋，这一观看尽量是失败转千回模样，再次说一日比酒天长，别
我的灵力为何恢复得如此迅速？难道真的是因为他？你喝的是我的鼻子。你竟然想占我便宜，给我！不行，给我！不可以！你干嘛？别动。这酒虽然是方启墨给的，但是我想一起喝的人是你。父子，一杯你的，一杯我的。夫子，我听说过一首诗，说的是诗人很孤独，只能邀请天上的明月和地上的影子共饮，这样他就不像一个人在喝酒了。虽然我知道你不会来，更不会和我喝酒，但是我多放了一个杯子，这样就像你在我身边陪着我一样，是不是也挺好？三更半夜，你在做什么？夫子，